来看这场全国大罢免的假连署案，今仔日早起，国民党的宜兰党部传出，互人迄家敲办公室，包括这党部人员甲罢免民进党立委陈俊有的罢免团体领含人，拢互检方带去约谈。是在宜兰县，我非常的清楚，我们是踏踏实实的，请那些人去一个一个，然后一个人10份，一个人10份，包括我们那个杨浩明议员他们东山也是一份一份，请人家交托去，1传10，10传100这样子用的，所以我们的日期才会被中央党部说怎么那么慢。所以检调单位他们去查，我们绝对不怕，因为清者自清，我们有信心。国民党宜兰县的党部呢，今仔日早起这铁门是9一半，检调人员入去内底搜索，有支持者呢是当要去问这4月26的集会内容，也毋过看到党部互人敲，实在是真生气。另外呢，国民党伫个罗东的党部也传出互人搜索，这个搜索行动预计是今仔日下晡会移送地检署来复审，专案针对伪造文书，也有各自法来加侦办。